啊，台湾的超商密度是世界第一，也因此出现了不少顾客的怪异行为。像是屏东有一名妇人，疑似是因为超商冷气太舒服了，躺在地板上呼呼大睡，是真的呼呼大睡哦，因为他还打呼。另外看到这名年轻人，他竟然像弹涂鱼一样用弹的弹进超商，让人看了相当傻眼。 怎么走进超商最特别？这名男子干脆用弹的弹进了超商里头，这一来一往的高难度动作，仿佛就像弹涂鱼一样，在地上伸缩自如。想弹得多高，可要取决于腰力到底有多好。不过这也让人直呼哥哥果真有练过，笑料十足。 进东超商还不够，连退下都要应急一下。不过超商店员可都见怪不怪，因为超商太便利，什么事情都有可能会发生。就像这位妇人实在太累了，干脆把超商当成了自家房间，躺在地板上直接呼呼大睡，吓得不少民众还以为出了大事情。有人就是把他们全家每天都带来吹冷气，他们也没有躺着，我们就已经很受不了肺。那如果是这样子，我绝对会去跟他讲。或许是冷气吹得太凉爽，妇人睡到还会打呼。 当时就有民众拍照 po 网，还有人说真想送他一匹蛮牛提神一下。事后还出动了远警来劝离，但把超商当成自家大床的离谱行径，让人看了直摇头。记者马玉文、周梦汉屏东报道。